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海德。蒙特利尔的漫长冬天充满了单调的白色，可是有一个地方，一年四季都会制作成带来最养眼的颜色。这里是 Marché Jean Talon， 蒙特利尔最有活力的 Farmers Market。自助市场里的颜色总是那么舒服，即使是冬天。除了最新鲜的瓜果蔬菜，市场里有3件美食绝对值得你一试。第一家是市场正中心的蛋挞。不用过多描述，想必一看到这饱满的颜色，你就明白为什么要试一试了。金黄的葡式蛋挞摞成了一座小山，再加上超低的价格，我这样的蛋挞爱好者简直走不动路啊！情不自禁就买了一大盒。这家蛋挞的光泽实在绝品，一口下去，半流质的内黄占据整个口腔。比起蛋奶的香味，这家蛋挞突出的是口感和甜味，还有就是让人抵挡不了的价格，满足了我蛋挞吃到饱的愿望呀。接下来的一家店是蒙特利尔海鲜爱好者的圣地 La Boîte aux Huîtres。没有吃过他们家的生蚝，就等于没有来过 Marché Jean Talon。就算是最挑剔的生蚝行家，来到这家店也会赞不绝口。经验丰富的服务员会按照你偏好的口感，推荐你当日最新鲜的生蚝。不管你是喜欢鲜味还是甜味，交给他们一定没问题。本来我是很害怕吃生的生蚝的，在这里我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。第一口咬下去的口感像一颗煮得恰好的溏心蛋，紧接着柔软的蚝肉流出的蚝汁带来海洋的鲜味，绝妙的搭配一口气打破了我对陌生食物的心理障碍。柠檬汁让生蚝的鲜味富有跳跃感，除了辣酱，你还可以在生蚝上滴上几滴店里特制的石榴橄榄酱，味道绝赞呐！那么最后一家店，市场坐落在蒙特利尔的小意大利区里，自然少不了披萨。C15披萨店可以说是市场里的一颗明珠，这里的披萨用物美价廉形容实在是远远不够。只要5刀，2块巨大的方形披萨。这家店味道的独特之处来自于披萨上一层厚厚的土豆泥。好的微焦的土豆味道，加上金黄的cheese，还有cheese下面整条的培根，放进烘焙箱里一加热，香味让等待的时间变得如此漫长。咬一大口这样的披萨，土豆泥化在嘴里的香气让人停不下来咀嚼的动作，肉的香味锁在焦厚的面饼里，配上刚刚买的蛋挞，今天再冷来一趟也值了。夏天的这里会更加热闹，也还有很多地方等着我们去探索，一起来这里找到属于你的美食吧。好了，我是海德，欢迎关注我的微博和我的视频频道，我们下次再见。